我已经吩咐司机啊，你要调集的。大妈，志文，你哪流出来？大妈，拄着伫厝内面伤过混乱啊，我伤过匆忙，毋才失去理智。结果并无希望即个代志变到安尼。我明知影讲大妈你是去用误会，还阁有韵路啊！伊实在无应该无事生非，还阁有阮妈。伊讲迄代志真正煞无妥当的。不过煞看到个，伊去杀阮妈，我毋才一时生气，无分辨是非，煞好代志，无够咧我就收煞。大妈，我伫遮来替因甲你回一声失礼，请你毋通见怪。我希望大妈会当早一日，搁当来咱一个家。志文，大妈做感谢你，愿意流出来甲我讲这个话，我感觉做安慰。你一直是一个明理佮善良的囡仔，今日闹到安尼哦，其实上无辜的是你啊。头先我看你甲志明动手，我真正足艰苦的。妈，是啊，大概是我唔对，是我想过冲动啊。是的啦，是我无顾到你的心情，毋才会匆忙甲你起冲突。安尼才对，这才是我熟识两兄弟啊，知影为对方设想，去体谅对方的感觉。卫生讲遐对，这才是我的孙。看着志明甲志文好好，我就想着我细汉的时阵，来甲我的兄弟姊妹冤家。阮爸定定讲，不管安怎冤安怎吵，到尾啊，也是一家人，这才是上重要的。是啊，我希望今仔日吵吵闹闹，就到这为止啊。以后我就袂伫这间厝啊。我希望恁甲珊珊三兄弟姊妹啊，因共心，不管发生什么代志，互相支持，互相体谅，好不好？志明，你咧？亲情原本就是找袂回来啊，不管发生什么代志，基本永远都是我的兄弟啊。志明，志文，安尼真好。吵足侪年啊，我嘛感觉足忝的。我希望恁唔通行顶一辈同款的路。过去风雨雨，希望我离开这间厝了后，就结束。为即麦开始，恁家袂阁再分大房还是二房。姐妹，你叫我来回心了。太多是我唔对，是我手过匆忙啊，我不应该动手的，请你原谅我。哥，我嘛是同款，请你原谅我。安尼真好，真好啦。佳云啊，以后志明就麻烦你啊。妈，你莫安尼讲啦，我甲志明互相支持照顾，你免烦恼。志明，你一直拢是一个
就我代志的囡仔，自细汉到大汉，你拢无花烦恼过。我嘛相信，你会疼惜佳玉一世人。毋过啊，你唯一互我担心的是，你甲恁爸爸的感情。妈妈希望你会用的原谅恁爸爸。妈，这是我甲爸的代志，我才要安怎做。我嘛知影哦，你是因为唔甘我，才会对恁爸爸心内有怨恨啊。毋过就亲像我之前讲的啊，恁爸爸对不起的是我，无对不起你啊。你自细汉到大汉，伊对你的关心甲栽培，你比啥人搁较清楚。就亲像你阵要出去创业，伊是无赞成的哦。毋过伊嘛是放你自由，互你去做你想要做的代志。你即马嘛娶某啊，嘛做见面做人的爸爸。我希望你能去过你想要过的日子，嘛希望你能做一个有孝的囝。互你的囡仔有一个好的模范。妈，你放心啦，安怎做，我知影，你别烦恼。妈，以后我无法度伫你的身躯边陪你，以后好好照顾你家己哦。你莫共款。其实，今日发生这个冲突，我才真正看清楚一切。我嘛真正有勇气去面对我家己。我头前啊，一边安尼整理行李，一边那甲咧慢慢整理我家己的心情。到即马行出来，决定要离开啊！我感觉规个人哦，拢轻松起来。你应该替我欢喜哦！我还看到你的笑容，我才有法度放心离开。好，今摆就互恁陪我行向我人生的后一站。行。阿嬷偏心啦，明明就是大妈心虚，唔敢住伫咧厝。我所讲我教话，引起家庭的纠纷。假使我若搁计掂掂，无甲伊的见笑台讲出来哦，阿嬷甲爸哪会知影妈你为这间厝付出偌济？哪会知影妈你的好？这拢是你的用心啦。今日吼，你委屈啦。我受委屈袂要紧啦。若会当互大家知影哦，大妈是啥物款人哦，会当替妈出气，就算讲红骂啊，我嘛袂要紧。我今日才是有出一口气的感觉咧。遐尼侪年来吼，伊一直甲我当做小三啊，想讲伊家己是大某，个外了不起。今日吼，伊甲别个查甫人偷来暗去，当然无迄个面，搁留伫厝内面啊。安尼嘛好啦，大妈一走，那安尼大房吼，就对咱无威胁。这拢是我这个好心腹的功劳。是妈教了好。听没有？爸，大姊真是走啊？已经甲话讲到这么绝啦，敢有可能继续留来？安怎？
你心情无好，大姐离开你唔甘哦？伊甲别个查某人偷来暗去，你真是无要紧。好啦，这件代志以后莫阁讲啊。伊拢敢做，我是安怎袂用讲啊？较早因为你甲我斗阵，你感觉亏欠伊，我无话会通讲。啊，毋过即摆伊做出即款代志，已经相拄啊啦，无啥物人欠啥物人啦，你无应该阁维护伊啊啦。是啦，而且大妈伊也毋肯认错啊，佮甲大家拢骂一遍，真正有够超过。恁是讲煞话，无毋对啦。即个慧心确实有做毋对代志，我嘛有影足生气啊。但我相信慧心袂做出对不起我的代志。哎哟，迄韵如拢掠着证据啊！你搁咧相信伊哦？而且伊无解释清楚，煞继续当受气，离家出走。我看吼，伊根本就摕这做手段，要威胁你，你原谅伊啦。你就是常常要安尼讲话，慧心才想要离开啦。小可代志，你一定要不法专家加欠不能，才会甘愿是无？啊，无人管伊，也是伊家己要走的呢，跟我有啥物关系啊？既然伊要走吼，你哪有需要留伊？归去离婚嘛！你点伊啊？慧心是去冷静一下，你真正要母我永远无想要转来，安尼妈妈会做无欢喜的，这个家嘛袂平静。你好好想看卖啦！什么意思啊？这个家无平静，敢是我的问题？爸真正是非不分呢，啊明明就是大妈唔对，佮怪伫你遮来啊，啊真正足无公平。好啊好啊，莫讲啊啦！嘛唔知迄个志文就去要创啥啦？你吼爱甲伊管一下啦，莫互伊心拢挖去大房遐去啦。妈去事园的所在，嘛毋是讲疏忽，咱三不五时拢会当去看伊啊。是我含慢，我无甲妈保护好。当然无，你若安尼想，开头看妈要去，伊连越头都无越头，我看我心情足痛的。细汉的时阵，伫咧阿姨伊要入门的前一暗，迄阵爸甲妈因两个玩甲足厉害，我家己一个人就匿咧房间内面偷偷咧哭。后来妈伊来陪我，我就问妈讲：妈，你甲爸？恁两个是毋是要分开啊？我是毋是会失去你，也是失去爸？妈目眶红红，啊，毋过伊煞笑笑甲我讲，袂，你袂失去我，嘛袂失去爸。而且你会加一个妈妈来疼你。暗，妈就用伊后半世人的幸福，换着我一暝好梦。妈一切拢是为了我，啊若无，伊免委屈求全，
妈伊嘛唔免安尼忍疼看到别人幸福，所以家己目屎都不来。伊嘛唔免甲自尊放下，为着咱林家大大细细做牛做马，伊更加唔免去吞落迄个手伊红婿的查某。这一切拢是我唔对。我一直咧想讲，做我细汉时我若较捌代志的，怎讲我阿妈有想讲有够勇敢，我敢去阿爸讲爸，我妈妈才艰苦，我阿妈相信。那你妈后半世人，还佫伊的人生是不是完全无共款？这就是妈妈为着家己的囡仔设想，为家己的囡仔牺牲，无条件的爱。我咧想，假使我今日拄着同款的问题，我应该会感觉做同款的选择。无可能，我无可能有种代志发生在你的身上。我当然知影你袂安尼对待我。就算讲我坚信我要保护你啊，啊，不过林家的饭碗，你同款真歹放啊。你想看觅，你一隔壁的林家，林家就风波不断，你就爱去承受阿姨因对咱大房的典型，就爱承受传统接待的压力，嘛爱去面对韵如因同师仔的矛盾。你敢知影？太多来公妈听我看你跪我心窝边。我有偌唔甘，我有偌出食，这拢是因为阮林家，阮的恩怨怨，我若无你需要去顺受这么济啊。这哪有算啥啦？只要你甲我共心，我就啥物拢唔惊。除非，你又会娶我？这哪有可能啊？那安尼就啥物问题拢无啊！你放心，我吴家园无遐尔软食。伫咧林家，我有你爱我，有阿嬷疼我，有珊珊疼我，佮加上我即摆巴肚内有咱两个人的囡仔，我着要加倍勇敢，加倍坚强。对啊，即摆有宝宝安尼吼。人原本是要欢欢喜喜甲你讲这件代志。阿嬷早就甲我讲过啊，大婆，我现在足欢喜啊。是讲我即摆较烦恼的是啊。伫咱林家大房甲二房，这个恩恩怨怨，无可能因为讲妈即摆无伫啊，伊离开啊，就来结束啊。我是惊讲阿姨还佫有韵如，伊会甲咱两个还佫有囡仔当作是目标，万一若针对你安尼是要安怎？安尼佫较好啊。我甲阿姨原本就无恩怨，我嘛会当体谅韵如做林家二房顺心杯的压力。我对因的体谅，无亲像妈遐尼怨气。假使妈的心愿是一家好路，希望咱会当甲林家照顾好，那安尼我愿意体谅啊。规日加顺伊一寡，袂减一块吧。人讲滴水会穿石，以柔克刚。无的确，我会当用爱甲耐心来感动因两个人。宝宝，你的内面一定有船仔通坐对无？啥物船啊？因为我老婆啊，捌长看到我都缀一只船仔在内面啊。那安尼，你有看到船仔边仔有一个港湾无？不管以后咱会阁拄到偌济风影，这个港湾永远互你甲宝宝挖靠。这句话应该是我甲你讲才对，好无？老婆，小心点。你拄则跟大妈出去，是咧创啥？拄则我走出去，去阿大妈个个人会室咧。啊，毋是咱做毋对啊，哪着会失咧？韵如啊，大房甲二房啊，毋是要冤家过呢。要过将来，我亲像今仔日冤甲遮尔厉害啦。我毋若是甲大兄冤家，甲伊相拍，大妈又去甲切心离开这个家啊。
唔管你什么人对啥唔对，我的心脑真歹过啊，所以我毋才叫出去，去甲大妈要告，因为失嘞。你就是伤过善良，伤过好心啦，毋才会去互大房弄头深骨压落底。你敢无听到大兄讲的话？伊讲这几年拢是伊咧忍耐咱的，袂输敢若咱二房欺负因偌忝呢。话拢颠倒头讲，其实受委屈的人是我甲妈。好啊，你莫搁讲啊！我敢讲毋对？大兄伊会安尼讲，就代表这几年甲你做兄弟是你做假的啦。而且伊对你的关心嘛是演出来，这甲大妈同款啊，双面人。你是讲煞袂啊？我叫你莫搁讲，你有听无？若毋是因为你还有妈，去找大妈伊的麻烦，甚至讲大兄，伊毋是百姓生的后生，代志我都不管你，我都收煞。这是大妈的问题，你是安怎甲我大细声？迄是因为你伤过超过伊啦，我毋是看袂过伊啦。咱的手牵着一生的情符，我会牵着你。这是大妈的问题，你是安怎甲我大细声？迄是因为你伤过超过伊啦，我毋是看袂过伊啦。包括大妈会气到离开这个家。你既然敢讲我超过，那安尼你嘛去甲你妈讲啊！但是讲妈伫咧遮，我赶快安尼讲啦。一个好好的家，互恁母甲弄家散体。恁哦，真正是罪魁祸首啊！真正好好反省啊！林志文，是安怎特别拄着代志，你拢无要听我？拢颠倒你替别人想，你替别人设想，替别人讲话，连我的囡仔无去啊！阮爸去互车弄受伤，你嘛无替阮出气，你到底有甲我当作是恁某无？但是因为我有，我毋才搁伫咧遮。啊，若无早出去哦，我插你啊啦！林志文，好啊，你莫搁讲啊！一个好好的家，互恁母家安尼即摆内面的气氛都乱糟糟啊！我无想要甲你冤枉啦，较免啊去影响着阿妈的心情。你当作我真爱甲你怨心？我甲这个时间摕去甲阮爸斗做选，阮爸还阁会欢喜甲我说多谢。啊，若是你咧，我为你做遐尼济代志，你敢会晓甲我大细声？什么代志啊？妍希。